顾氏集团继承人顾渊学成归来，不日将继承顾氏集团。少爷，这是您要的上等和牛、蓝鳍七香鱼，还有光风月的黑松露。东西都放那儿吧。少爷，要不还是回家接受联姻吧。你跟我妈说，想跟我们家联姻的都是托我们家福。如果我1个月没找到合适的，就去联姻。行了，东西都送到了，你们都走吧。是。小子，把你这东西给我打包50份，等会儿给我送到酒店去啊！你瞪你妈的当！就你他妈长眼了，去打听打听我是谁，信不信我让你在这条街上混不下去？我这是小摊子，送不了外卖。给脸不要脸是吧？顾总，这是我们公司5000万的合同，请您过目。顾总，怎么，顾氏集团的大公子回国继承家业，你不会不知道吧？你说他是他就是啊！我告诉你啊，我大伯可认识顾董事长。等我见到顾总，要是感觉你们骗我，我让你们吃不了兜着走。你认识我？认识啊，你不是新出摊的老板吗？那你叫我什么顾总？出门在外，身份都是自己给的。姐姐刚才帮了我，想要什么报答？报答就不必了，你这也是小本买卖。打包多少钱？那这份烧烤就当给姐姐做夜宵。我们可以加个微信吗？以后姐姐想吃什么，我提前留出来，给姐姐打8折。还有，我说的报答是真的，可以提个要求，无论什么我都答应。来，你这人还挺有意思的。我们还会再见的。哎，小磊，哎，这块肠子酸不酸呢？你挤过来，快快快快！你们这次又想要多少钱？哎，什么钱不钱的？妈今天这次来啊，是为了你的终身大事的。来来来来，你看，这是你李大爷去年呢刚死了老婆呀，他能出20万的彩礼呀。20万呢？算这20万有点少嘛，不过都死了早啊。哎，过2年，妈咪不能跟你说一门好亲事。哎，不感兴趣了。来，你李叔，他一直都是单身，他今年才56岁呀，他能出10万彩礼。不过呢，他家境不太好啊。哎，这个大强他家呀，他能给100万，你就听妈的话，嫁给他吧啊！妈，这大强是个傻子，你为了100万的彩礼让我嫁给一个傻子吗？小鱼呀，你弟弟马上就要娶顾氏集团副总的千金了，你弟弟要不当个百万富翁啊，娶这样的老婆，你弟弟是要受气的。你作为姐姐，忍心让你弟弟受气啊？啊，妈，我也在顾氏集团上班，明年升职，年薪100万。你让于磊啊晚2年结婚，那可以呀。那你现在就给我拿100万，还有啊，把这房子过户给你弟弟，我就不让你嫁人。妈，这些年你们把我当卫生纸一样用，天天追着你们擦屁股，我这些年的工资全给你还赌债，还要和这个败家子去填窟窿了。我现在上哪里去给你找100万啊？没有，你就乖乖嫁给大强。还有啊，你说明年就年薪100万，我可听说了啊，这顾氏集团的大老板都换了啊，那人家提拔你这个30多岁的女人呢。哎，对呀，亲，我看呐，你就老老实实给我嫁人好了。人家那大强除了傻了点儿，哪不好啊？要嫁你嫁，我不嫁。啊，你不嫁让我嫁。要嫁你嫁，我不嫁。啊，你不嫁让我嫁啊！这是我辛辛苦苦给你找了好男人，你那是让我嫁人吧？你就是把我给卖了。我辛辛苦苦把你养那么大，不就是为了给你卖个好价钱吗？啊，就是呀，姐，我过2天就要娶顾氏集团副总的千金，
要是没点彩礼，我怎么抬得起头嘛？现在我就把你绑到营营局去。走，我不去。哎，你个死丫头，你给我回来！喂，姐姐，喂，你说什么都会答应我的，对吧？现在是民政局领证信吧？这现在，哎，老三头啊，现在就带着你家媳妇去民政局啊！你赶紧在那儿等着啊！妈，她现在要把自己嫁给那个野男人了啊！敢找野男人当救兵啊！找救兵啊！天天找救兵！哎，这是哎，喂，喂，备车去民政局。是。哎，你快点儿，民政局快要下班了。这么急吗10万伙计，今天必须把这个证领了。走，快！你好，我们来领证。我们已经下班了，你们明天再来吧。同志，你看我们大老远过来，你就通融通融呗。你个死丫头，我看你往哪跑！过来！同志，你看我们大老远过来，你就通融通融呗。这不是顾总吗？谁说下班呢？亲自来给您办。谢谢。你个死丫头，看你往哪跑！我现在可都领证了，你再逼我结婚，那可就是犯罪。你谁呀？家里干什么的？这是卖烧烤的。卖烧烤的？你这个乳臭未干的臭小子，靠卖烧烤能拿出100万的彩礼吗？盖了章的结婚证，受法律保护。一个姑娘还想不占两家？把那100万的彩礼钱还给我！那怎么能行呢？不行，你还给我！还给我！你还我！还给我！哎，还给我！哎呀，你还！哎呀，还给我！还给我！先说好，咱们结婚就是走个形式，等过了这段时间，我就会把婚离了。在这个期间呢，我每个月会给你5万的零用钱，包吃住，你就负责陪我把戏演好了。行，这活儿我接了。李总，您这就结婚了，是和哪家亲戚啊？我们公司的一个高管。就一个普通人，而且年纪还比你大这么多，重要吗？不重要吗？重要的是，她现在是我老婆，她还不知道我的身份，有意思吧？啊？干嘛呢？在准备晚上烧烤的材料呢。别准备了，你马上过来，我有事和你说。位置发你了。老板，我想给我的老公定制一套西装。咱们都认识这么久了，插个队呗。于总，不是我不给你面子，我这个月接了你们顾总20套订单，还有几个老主户，确实插不进来。哎，顾哥，您好，您需要点什么？他呀，就是我老公，你能给他量个尺寸吗？啊，不用量。男装嘛，都差不多，我一看就知道它的尺寸是多少。那您这里有合适的西装，给他试一下。您还别说，正好有几件成品适合他。你看，需要哪件？随便。这几件西服都挺适合他的，有哪件可以带走啊？这几套他都可以带走。您刚才不是说没货吗？您刚才不是说没货吗？都是存货，刚掏出来的。
刷卡。你这么大个人了，也别只是摆个小摊了，找个班上上吧。我给你安排了一个面试，明天找我来报到。我不喜欢朝九晚五的工作，自由。您还嫌弃上了？你去面试还不一定能通过呢。你当顾氏集团好好进啊？故事，说起就起。哎，这是你的车呀？别掰，你给掰坏了怎么办啊？怎么一副没见过世面的样子啊？确实没有见过。我之前坐过另一个品牌的车呀，这车标一掰，它就缩回去了。哦，我知道你坐的什么车了，小火车、小飞机，嗖。姐姐啊，你带我来这儿干什么？买房，这个房子我已经看好很久了，1000多万。本来我也没打算买，但是这个钱不买也会遭人惦记。走，买房。你好，先生，我们这里背靠山，采临水，且交通方便。哎，看那头怎么样？前面没有遮挡。哟，这不是我那个伏地魔前女友吗？我说兄弟，看着你年纪也不大，可不要被骗了。老婆，我要把最好的卖给你。刚才那个楼王，今天要签下来。楼王，楼王我要了，我也要给我老婆最好的，全款加钱。好的，马上就为你办理。进港路。幼稚。切，实在抱歉，你银行卡刷不出来。什么？刷不出来？怎么可能呢？实在抱歉，我们今天系统维护真的刷不出来，我试了好多遍了。算了，不买了，不买了。虽然没买到房，但是我很高兴。走吧。我听您先生说，刚才你们是要买楼王对吧？你们不是系统维护刷不出卡吗？哎，系统修复好了。是这样，你们要是买的话，就是我们店第99位顾客，我们给你们半价优惠。楼王半价，签。哎，还买什么呀？这些不都是你的？今天真是个好日子，走回家。你说那个售楼部的经理，他怎么那么大的权利啊？能够半价卖给我？他不会什么隐形的富豪吧？来体验生活的？他不会是我们的刚回国的顾总吧？长得还是挺一表人才的嘛。姐姐，看我像顾总吗？姐姐，你怎么害羞了？是不是以为我要对你做点什么？这屋子里有4间房，主卧归我，其余房间你随便挑。啊，我们都是假结婚，注意你的身份。这些菜都是你做的？对啊，没想到你不光考招考得好，做菜也很棒。干中学嘛。什么？都是做吃的，一边干就一边学了。对了，你先去休息一下，我把锅刷了。那我去拿碗。你把碗放那么高干嘛？我这怎么够得到啊？不把碗放这么高，
我什么时候才能抱到姐姐？姐，现在就受不了了，那一会儿怎么办？小姨啊，上次的事儿是妈和你弟先考虑，可你弟弟明天要举办订婚宴，你把你老公也带来，一家人热闹热闹。姐姐，需要我帮忙吗？不要，我自己的事情自己解决。姐姐，今晚我可以和你一起住。我就没忍住呢。你昨晚上不会是第一次吧？那个，我觉得我学习能力还挺强的，应该还有上升空间。那个，我承认啊，我是一时冲动，酒后放纵了。你应该也不用我负什么责任吧？啊，你是想说，昨天晚上我们就没什么其他意义，是吗？那我们两个都是演戏嘛，就当男男女女一起去酒吧喝开心了就。于小鱼，你说的都是认真的。那哦哦，哎，你帮我拉一下拉链呗，我够不着。我就是姐姐雇来的假老婆，还是要记住自己的身份。哎呀，我不是那个意思，我是想说，你比我小那么多，我怕别人说你闲话，也怕别人说我是老牛吃嫩草。我就喜欢姐姐这样的，才不管别人怎么说呢。你先帮我拉上吧，我一会儿还要出门呢。姐姐，我不是故意的，这是我唯一的一条裙子了，就这一条裙子呀。准确的说，只有这条裙子不是职业装。那我带你买条新的吧。算啦，穿什么都是穿，我去缝一下吧。哎，姐姐等我，我会负责的。喂，给我买条裙子过来，用塑料袋装过来。喂，给我买条裙子过来，用塑料袋装过来。姐姐，干嘛呀？谁让你买这些的？赶紧给我退了去！姐姐，这都是我朋友代工厂做的残次品。你管这个叫残次品啊？还有这120万的高级定制，这是平时配货都要托关系的。你管这叫残次品？你还当我是10几岁的小姑娘那么好骗？那什么朋友啊？姐姐，你冤枉我了，它是代工厂做出口的，而且这上面明明是韩元。再说谁家正品用塑料袋装过来？姐姐，你快去试试。啊，我穿这件衣服不会太幼稚吧？不会啊，姐姐穿什么都好看。姐姐，这个给你，这是什么？我的幸运徽章，现在把它送给姐姐。这个图案怎么看上去那么眼熟啊？啊，吉祥图案不都长得差不多吗？
不过还挺好看的。姐姐，你家那边要不要我陪你一起去？不用了，我自己的事情自己去解决。好吧。顾总，您的族徽怎么没了？我把它给姐姐了。那现在在整个荣城就没人敢动夫人。对了，我记得姐姐去的是咱们库氏大酒店，把客户也约在那，正好接姐姐回家。是。这就是经理叫他带着族徽的贵客，我得赶紧找经理去。呀，亲家母，你看这婷婷长得多好看呢，跟我们家一磊真般配呀！一时看着那么年轻啊，好漂亮，我身材也好呀。啊，这位是，这是我大女儿小鱼，她刚结婚。你老公人呢？哦，他今天有事儿没来。怎么？那个小白脸儿是不是拿出来彩礼了？我喊出来了啊！你这个赔钱货，你非得找个小白脸赔钱，欠钱的啊！我老公本分做生意，你凭什么这么说他？做生意？做什么生意？在你家公司任职啊？说的那么轻松，其实就是一个臭摆摊儿的。不是我说，女人结婚就相当于第二次投胎，你嫁了个穷鬼，又生个小穷鬼。于磊，赶紧跟你这群穷亲戚断干净，以后结婚我可不想因为这个被朋友嘲笑。赶紧跟你这群穷亲戚断干净，以后结婚我可不想因为这个被朋友嘲笑。我呸！你这个赔钱货，要不是你老公的彩礼，我会让你进毒水！快把钱给我拿上！没钱，就是有钱，那也是我们辛辛苦苦攒下来的。礼物我已经送到了，我今天还有事儿，我先走。你既然来了就别走，你仔细看看啊，这就是你弟弟找的老婆。你要是不多保持你弟弟哈，以后你娘家没有靠山，你怎么办呀？啊！听说车子房子都是你出啊，少了一个我可是不会结婚的哦。江泽，去看看隔壁在干什么，怎么这么吵？隔壁好像是儿子要结婚，要女儿出彩礼，逼女儿离婚拿彩礼。夫人弟弟的订婚宴好像就在隔壁。什么？我倒要看看谁敢欺负我顾渊的太太。他肯定会说的。可不一定，她不就是嫁给一个卖烤串的吗？难道你们骗我？哎，你放心，我这就让他离婚呢。这车子房子肯定少不了你的。我是不会离婚的。你这个白眼狼啊！离不离婚，你说了不算，今天全部都带过来了。你现在一定是结婚证、离婚证一起都离婚。今天呢，可是你弟弟的订婚宴，你要搅了这门婚事啊，我就婚我是不会离的，这个彩礼钱也不该我出。感情你们是来骗婚的，订婚宴取消，女儿，我们走。哎妈，谁是你妈？女儿还没嫁给你呢，你都欺骗我们。那要是嫁给你了，指不定怎么撮合她呢。还有，生子的事儿，我们也会再考虑的。你这个赔钱货，说也会离婚的。亲家母，你放心，我们一定不会让婷婷受气的。哎，我这就让这白眼狼拿钱啊！你等着。你给我过来！你快说，你会离婚的，不然家法伺候。我说了，不离，有硬吃吧？啊，于磊，你走开！我看你就去哼！我让你去啊！少了有钱人过好日子，你偏偏找个小白眼，你天天干嘛呢？今天还搅黄了自己的婚礼啊！只会说一次，离婚。顾总，门是锁着的。门是从里面锁上的，我也打不开。啊！你生女儿
就是为了用来养儿子的是吗？女儿的作用就是用来补贴儿子的，对不对？儿子再无能，他也是宝；女儿再优秀，她也是草。所以这么多年我的努力，你不是没看到，就是想让我当鱼类的长期饭票，是吗？我看就吃饱你了啊！干你老娘了！你是从我肚子里爬出来的，你就得听我的话。今天不听话，我就打死你！你来，把他滚给你我！既然你嘴硬，我今天就晕倒你的嘴硬开。住手！我要让欺负小鱼的人都付出代价。姐姐，没事吧？你谁呀？哦，原来是那个摆地摊的小白脸啊！这些人是哪儿找来的演员啊？哦，该不会是你那些狐朋狗友吧？你来的正中，刚好啊，把彩礼给了，让我赶紧滚蛋，别在这丢人现眼。就你们这些跳梁小丑，还入不了我老婆的眼。真是丑人多作怪！你一个摆地摊的有什么资格在这儿说话？我爸可是顾氏集团分公司的副总，等到下个月就是分公司的老总。你就是周德明的女。什么东西？敢直呼我爸大名？我不仅能直呼他的大名，他见到我还得客客气气的。看是谁在我女儿的订婚宴上撒野的？老公，爸，可算来了！你女儿都被这两个穷鬼欺负死了。这，逆女还不赶紧道歉！爸，疼我！周德明，你的女儿欺负我的女人，你自己说说该怎么办吧？哦，竟敢这么跟我爸说话！你闭嘴，赶紧道歉！啊，怎么回事嘛？你现在还不清楚吗？江泽，这屋子的人交给你处理了，以后我在荣城不想看到他们。是。姐姐，走，我带你回家。完了，周家全完了，都是因为你和那个势利眼的爸，害了我们周家。订婚宴取消。哎，老婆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姐姐，我来帮你吧。这是我从老中医那儿要的独创方子，1天1次，保你1周能好。你怎么还不走啊？当然是给姐姐擦药啊。你肩膀上能自己来，背上能够得到吗？很疼吗？你今天姐姐，你还疼吗？哦，
还好。姐姐，我刚才想说什么？哦，你那个徽章怎么和宴会厅的一模一样啊？你从哪里弄来的？哦，那个徽章啊，是顾氏集团董事长送给我的。董事长？哦，就是他年龄大了嘛，就爱吃点烤串。有一次没带钱，就把这个徽章送给了我。这样啊？那些保镖呢？姐姐不是说了吗？出门在外，身份都是自己给的，那些都是我朋友装的像吧。好，你是最棒的。那我明天不出摊了，在家陪姐姐。可是明天我要去总公司述职，如果成功的话，我就要调到总公司去了。姐姐，我最近学会了一个魔术，叫心想事成，要不要试试？要。见证奇迹术。哇塞，真的通过了！真的吗？年薪100万，下周直接入职，也真是上天送给我的小福星。从今天开始，我们业务部要搬到顶楼工作。那是不是能见到顾总啊？听说顾总长得堪比建模，好期待呀！你这个花痴就算了吧，我听说顾总喜欢的是御姐。我看于小鱼中姐姐款，兴许能入顾总的眼。我结婚啦！快点干活，于小鱼，我有任务要交给你。顾总，业务部总监让夫人去争取处事的项目合作，如果拿不下合作，就滚出顾氏。听说现在业务部是楚家大少爷接手，至今没有人成功，是吧？你去把会议室监控调出来，待会儿我亲自会会这个楚少。楚先生你好，久仰大名啊！是谁派你来和我谈的？让他留下，你出去。楚先生你好，这是我们的项目书，请进公务。小雨，你不记得我了？我是你的高中同学楚少怀。别接手！对不起啊，这些年你变好大，我没认出来。小雨，我花了5年时间，就是为了和你重逢。顾总，这财主分明想挖您墙角。凭什么这个女人能得到所有男人的优待？我已经结婚了，你这边要是没什么事儿，我先过去了。哎，等等，你不会是在骗我吧？我骗你干什么呀？我老公现在就在楼下等我下班呢。小雨，上我车吧，最新款。你老公给你买得起这么好的车吗？姐姐，上车。小破电驴而已，太寒酸了吧？小雨，你还是上我车吧，我害怕你冻着。老公，走吧。哎，小雨，你上我车吧。我给你5万，跟小玉离婚。5万？怎么样？5万够你摆摊赚1年的了吧？姐姐一个月给我的生活费都5万了，看来哥哥追不到姐姐是有理由的。好小气啊！100万，离开小鱼。100万？真的假的？当然是真的了。老公，不如我们假离婚，然后拿着100万去旅行，怎么样？小鱼，你看你们2个的年龄相差太大了，这小屁孩是跟你安安稳稳过日子的吗？你说他有前途、有长相、
有事业有长相的，这空有一副皮囊，你图的什么？于小鱼，你干什么？姐姐，我做错什么？手不疼吧？看到了吗？他能给我提供情绪价值，你啊，爹味儿太重了。小玉，我可是楚氏集团大公子，荣城首富，你知道吗？那是我二表姑，我能带你进入上流社会，能给你优越的生活。他能给你带来什么？只能让你坐在小电驴上吹冷风。哦，原来你就是楚志刚的儿子。我记得楚氏集团最近股票跌停3次了吧？你个摆地摊的懂什么？楚少怀，你再这么羞辱我老公，咱们的同学情分到此为止了。小玉，我暗恋了你5年，你知道这5年我是怎么过的吗？哎，老公，你这个头盔颜色挺不错的，链接发我呗。好，我既然已经认定了你，就一定会死皮赖脸追到你同意为止。哎，头盔链接你要不要？要我也发你一个。我开车的，我要什么头盔？小玉，于小鱼，我一定会追到你的。老公，你别瞎想，我跟他只是高中同学，他以前老流鼻涕被人欺负，出手帮过他一回而已。没有误会，就是看不惯他那个样子。而且他说的也有道理，我一无所有，他又是个富二代，还追了你这么久，你真的一点也不考虑他？我呀，不求大富大贵，只想找一个诚实本分、踏实能干的普通人，一起过好平平淡淡的小日子就行了。来，吃饭。姐姐，如果有一天你发现我并不诚实，你会离开我吗？这不是我们集团的拍卖会吗？姐姐，陪我去拍卖会吧，我还没去过呢。我们集团的拍卖会邀请函只有50份，你是怎么拿到的？那个，你们集团的董事长是这次商会的会长，他知道我们要结婚了，想要随礼，就让我们随便选。一顿饭钱就让你和我们董事长的关系这么好了？你该不会是真的被人包养了吧？喂，顾总，楚志刚想明天拜见您。好，我知道了。不会是我们董事长打来吧？姐姐舍得我去找别人啊？逗你的，吃饭吧。是我经常买肉的那家，他说新到了一批好肉，让我去看看。好，那你去忙吧，我在拍卖会上等你。姐姐，这个你带上。你好，请出示下请柬。顾家的族徽。不用了，我带你进去吧，这边请。哎，我听说啊，今天顾少要来参加这拍卖会，这么多年来，他可是第一次来参加呀。张静，你今天这么漂亮，顾总啊肯定第一个注意到你。是啊，张部长又漂亮又能干，以后做了顾太太，可别忘了我们呐。哎呀，我可不敢高攀啊。哇，这位是哪家太太呀？也太好看了吧！站住！你没有请柬是怎么混进来的？他有会长的族徽。他怎么可能有我们会长的族徽？从哪儿偷来的族徽？这不是我偷的，这是我老公送给我的。你还狡辩！等一下，夫人身上的族徽信号被掐断了。马上去拍卖会，看看谁敢动我顾家少夫人。是的，我来为他担保，于小鱼不可能干这样的事情。
能够得到楚氏集团大公子的认可，他应该不是小偷吧？我叔叔是华都商会的副会长华强北。他叔叔竟然是副会长！哎呦，这可得罪不起啊！和会长是患难的交情，他没撒谎，是我在撒谎吗？我和小鱼认识多年，我相信他的脸皮。楚总啊，人在贫贱久了之后啊，他是会变的。他有一个早死的爸，好赌的妈，还有一个烂泥扶不上墙的弟弟。像这种从贫贱堆里出身的人啊，手脚都不干净，除了偷，他还能有什么办法拿到会长的族徽？族徽可能是会长看中的，送的。是啊，顾家是送出了一些族徽给自己的座上宾，可那些是古铜色的，而他这个是金色的，是顾家的人才可以佩戴。你的意思是，他是顾家的人吗？就是，偷都不会偷，真是不要脸！赶紧把这种拍下来发到网上去。我原生家庭是不好，但是我不偷不抢，我敢保证，我所有的成绩都是我努力打拼出来的。凭什么污蔑我偷东西？凭什么？就凭你夏家！你看哪家的千金贵妇偷东西？只有你这种从下贱窝里爬出来的底层人，看到了不属于自己的繁华，才会处心积虑的偷走别人的一切。我是穷，我是想逆天改命，但我靠我自己的努力，我有什么错？你是出身比我好，但是你不分青红皂白污蔑我偷东西，看你才是你口中那种卑劣的人！闭嘴！你干什么？你贱女人，还敢骂我！哎呀，你既然敢偷会长的族徽，想必身上肯定藏着其他的东西。给我扒了他的衣服，搜！你们敢？你们就不放心的处事？干什么？你们干什么？放开我！老实点，五妹，才多大会儿，楚少为你出头了？放开我！楚少，他偷的可是会长的族徽啊，我们也惹不起啊！住手！大裙子！小雨，住手！我看谁敢欺负我们顾家人！为了确保信息不被泄露，我们会和各位确定把照片删掉。姐姐，你没事吧？我没事。你这次是不是中了？你是谁呀？干什么闯进来？你个摆地摊的过来干嘛？别来给小雨添乱！原来啊，你的男人也是个穷鬼，来的正好，给我把这一对贱男贱女给我抓起来！我看谁敢！叔叔是华都商会的副会长，你们怕什么？华强北什么时候还有你这么不入流的侄女？你算个什么东西，竟然敢直呼我叔叔的大名！我不仅能直呼他的大名，还能让他跪在我面前。华强北，限你1分钟时间，带着华东商会那帮老东西给我滚过来！华东商会会长到！叔叔，你来了。去边去！华都商会副会长华强北携全体会员王子松、李一鸣、郑长腾拜见顾总。顾总，华都商会副会长华强北携全体会员王子松、李一鸣、郑长腾拜见顾总。顾总，会长的儿子也是顾氏集团的继承人。你是顾总。顾总，对不起，是我该死，我不知道于小鱼是顾夫人，对不起。本来想借着今天拍卖会向大家介绍一下我的太太，既然大家都认识了，那拍卖会就没必要再拍了。顾家点天灯，拍下这次拍卖会所有的拍品。等一下，请问这位远房表哥，你有什么事吗？你确定你会认真对待小鱼吗？小鱼是我老婆，我自然会好好对待。
姐姐啊，快尝尝我的拿手好菜——丸子汤。你为什么要骗我啊，顾大少？骗人很有意思吗？姐姐，你不是向我求婚吗？这是看我没利用价值了，不想负责了。所以，顾大少，我是花钱买了你的房子送给你吗？姐姐，这不重要，都是我们自己的钱，没事。严肃点儿，别岔开话题。姐姐，我真想安安稳稳摆个摊，后来你替我解围，我想怎么追求你。这不是后来你又带我领了证吗？我本想告诉你来着，你又说你不喜欢有钱的。除了这个，你还没有别的骗我的？没有。吃饭。快尝尝。姐姐，我真没有什么事在瞒你了，你别哭啊。那是我做的不好吃。不是，很好吃，只是味道有点像我爸爸做的。姐姐，这是你第一次向我提起你的家人。我爸在我很小的时候就去世了，他很疼我的。后来你也看到了，我妈和我的弟弟只是把我当做提款机。姐姐，我们谁都没办法选择出生在哪儿，但我们可以选择自己的家人。以后我就是姐姐的家人。那你以后不是烧烤档的老板了，还有时间给我做饭吗？无论我是谁，我都会给姐姐做饭。我做不了了，就让我的孩子给你做。你哪来的孩子嘛？那姐姐给我生几个不就好了？姐姐，不舒服吗？要不要我送你去医院？我要当爸爸了！愿我们最终都能冲破自己的枷锁，遇到属于自己的幸福。